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成大医院神经科叶哲君医师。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呢是睡觉打呼如雷鸣，有要紧不？那我们知道睡眠打呼是一个常见的睡眠困扰。那除了影响到自己的睡眠品质啊，影响到健康，也会影响到家人和朋友这样。那为什么会打呼呢？打呼的这声音一般和我们的呼吸道的狭窄可能有关系。包括我们的鼻腔和喉咙，气流在里面扰动产生的声音，可能就会打呼。那包括说，有时候我们可能喝酒啊，或是说吃安眠药，导致肌肉放松、舌头后倒，也可能产生这个打呼的声音。这样，那严重的打呼呢，甚至是会产生我们担心睡眠呼吸中止的这个状况。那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包括是中枢型，有可能是脑伤造成；那阻塞型就包括刚刚讲的这些通道狭窄产生的问题啊，有可能是两者并存这样。假如说你有这个呼吸习惯打呼的状况，又有以下的症状，包括早上睡觉起来可能会有嗜睡的状况，那或是你在睡觉过程中有被目击到说有呼吸停止的状况，或是你有呛咳，那有口干舌燥，早上起来会头痛的状况，都有可能是有合并呼吸中止的情形。那我们可以简单用这个量表来评估你有没有这个呼吸中止的风险。那假如说这个量表你回答有超过3分，你有得分的话，那可能就是有这个呼吸中止的风险。那可能要尽早的和医师来讨论评估你有没有需要进一步做检查。那一般在我们的分院呢，我们虽然没有办法有睡眠中心做标准的睡眠检查，那我们有居家型的仪器可以带回家做睡眠的监测，看看你有没有这个呼吸中止的状况。那假如说这个检查做起来确实有问题，那可以合并再到我们的总院的睡眠中心来做一个睡眠的检查。那假如单纯打呼，那我们可能可以用一个鼻夹或是说牙套来改善你打呼的情形。那假如说真的有到呼吸中止的状况，保守性我们可能建议减重那或是需要使用这个正压呼吸器来改善你打呼还有睡眠中止的情形，呼吸中止的状况。那假如说后续有需要手术，我们和耳鼻喉科医师讨论，看有没有手术的必要在保守性的疗法治疗效果不好的话，可以考虑这些手术的治疗。那我们知道睡眠呼吸中止最近发现跟心血管风险还有一些认知功能的退化有很高的关联性。那尽早发现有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那可以减少我们发生这些疾病的机会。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谢谢大家。